收看《拜见车主大人》。Hello， 小杰你好。我们今天来聊一聊这个奔驰 EQC 和它的车主，这位车主做个自我介绍吧。Hello， 大家好，我的网名呢是苏黎世贝勒爷。这个网名啊，大家听起来就是暗藏玄机，肯定是一个高人。我听说你也是从事汽车行业的。对，我之前呢是做着这个汽车研发相关的内容，主要是这个发动机还有混合动力。后来回国呢是做了一段时间的这个销售公司。所以其实有一点算是和汽车行业就是很深的一个捆绑。所以你是超懂车的那种？了解一些。打个广告，苏黎世贝勒爷，大家可以搜索这个微博，然后看他的内容分享，可以关注一下。对，今天我们先看看他聊 EQC， 聊得不好就取关好吗？嗯。什么时候买的？多少钱？哪一款？今年的六月份买的，应该是7月份都办完。到现在的话，应该是有4-5个月的时间，跑了有4000公里。这个车款是顶配的，这个1886创世纪念版，标价应该是62万多吧，62万8还是多少？是优惠了6万，然后还可能还有一些装饰什么的，这我也记不住了具体。对，但基本上就是50多万一个成交价。那你现在知道现在的行情吗？那我这个车是通过那个奔驰金融买的，所以它其实是当时10万块钱你就可以开走，然后每个月之后就其实就是 lease 了，就是融资租赁嘛，然后之后你每个月再给他一些这个月供的钱。那你当时买这个车考虑过其他的竞品吗？市面上很多啊。是这样，考虑过这个车，主要是我家里人开嘛，然后最开始考虑的就是 Model 3。其实我觉得就是想花一个30万左右的价位全款买，考虑到这个车可能我个人觉得比 Model 3就是它的豪华性上，还有它的这种静音性、舒适性，这个会有一些优势，所以我觉得综合下来就是对我来说是有吸引力的，对我的情况。Model 3跟 EQC， 一般人会看 Model X 和 EQC， 或者说是 e-tron 啊，看那两个了吗 ？Model X 可能就是稍微车款稍微有些老了，我个人对我来说，然后 e-tron 是看了，但 e-tron 的问题就在于它是纯进口的，所以比这车还要再贵个10多万，就我记得当时我看的时候得70-80万。所以有一些贵了我觉得。最近还出了一个宝马 iX3， 你关注了吗？上市我也关注了一下，它那个主要是一个这个叫低功率的版本，相当于就应该和 EQC 的这个车叫 EQC350 是对等的，这个是400，然后还有这个是400的顶配嘛，所以它只有350，其实动力就比这个400的动力要少很多了。因为我个人对动力要求还是比较高的，所以就是我确实也会用那个动力，在这个合规的范围内。就如果现在再给你一次机会 ，iX3 和 EQC 你选的话，你会选什么？那我觉得这个还是会更合适我一些。其实我大概也看了一下，我是觉得相对来说，在买电动车的这个层面，目前豪华感做的最好的还是 EQC， 包括像。HUD 抬头显示啊，然后氛围灯啊，然后它的整个香薰，还有一个全套的这种车里的空气净化，就感觉这个全方位是延续奔驰原来油车传统下来的这种氛围感，一点都没有少啊，这点做的还确实不错，标准还在，对吧？好，那我们说回这台 EQC， 你觉得它先不说开起来，静态方面，你觉得从外观、内饰啊、空间啊、配置啊、做工啊等等这一系列，你觉得有什么优点或者槽点？先说优点吧，这个感受最深的也是我最认可它的，就是整个内饰的这个设计，还有它的主要是营造出来的这种质感奔驰嘛，对，豪华感这我觉得是最认可的，尤其是晚上就是这种氛围灯亮起来的时候，这个感觉至少是在电动车里面肯定是我觉得是很出色的。这个内饰其实我是期待它会稍微多一些，再多一些，因为也是毕竟作为一个新的品牌嘛，奔驰这个车就是能看出有一些之前的痕迹但是除此之外我觉得就没有任何问题，这个是真的是最好的。其他方面我觉得就是这个车的这个配置我是比较满意的这也是其实我选这个顶配的一个原因，因为当时其实考虑过400，但是400的配置确实有些低，而且就是你要选的话呢它可能还要等一等，但这个顶配版基本上我想要的东西都有了就是至少首先就是看起来我觉得比较重要，就柏林支撑这必须得有，然后像这种抬头显示啊、驾驶辅助基本上香氛，包括对，就是这个配置基本是满配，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比较重要的。如果这个车比如说开发的时候我觉得它给了你这个功能但是你车上如果没有的话就有点可惜嘛，会
那其他方面呢，比如说舒适度啊，空间啊，舒适度也非常好，然后尤其是前排座椅我觉得是非常好的啊，后排整体我觉得可能会只能算是比较一般，我觉得对这点呢大家都比较清楚，就基本上这个级别的电车都后排都一般般。后备箱够用吗？我看有个溜背。后备箱非常好，没有任何影响，就是看起来确实是，包括后排的头部空间，你看起来它好像是会有一点影响，但后排头部空间包括后备箱都没有问题，我觉得。那保养这块你有了解吗？保养目前还没有去做，但是我记得当时说过一个费用，确实记不住了，但是不是很高。就反正电车的保养肯定不管哪个品牌的都会相对来说比油车便宜很多啊，这倒是。你4000多公里还没到保养的时候，那可能很多男性朋友有的啊会说一句话说啊，那个我不愿意开电车，觉得电车没有灵魂，你觉得是这样吗？我觉得一定程度上确实是这样的。但是这要取决于你是什么条件下用车。如果你的需求是说日常的代步，或者说是你这个日常的出行，我觉得电车真的挺好的。就是这个我这个不是说只是说我买了这个车我这么说，而是说之前我在我所有网上的内容包括直播的分享里都提到过，如果对于多数的普通人而言，他可能没有机会开那么好的油车，这种情况下多数人他只要开过电车他肯定就比较难会去油车了，这我觉得就是一个基本事实，这个没什么问题。对对对对。但是如果你说我要去想下赛道我去跑山，然后我想感受一个这个人车交互的感觉，那目前的电车依然是这样，确实缺少一些灵魂。对，我明白你说的，就两个系列，就大家想要的那个有灵魂有感觉的油车可能真的是赛车跑车或者说是高性能车的那个序列，但实际上你要买那个序列你要花非常多钱，然后电动车在一定程度内花比较少的钱可以买到非常好的加速感受，然后包括市区日常行驶非常方便的体验，这个是很多人说为什么开过电车就开不回油车的原因啊，就是它不在一个赛道里比。你这台续航是多少？续航是这个标称是415 NEDC， 然后实际开起来，我觉得就是如果你在城里完全没有问题，但是我住在城外，我相对来说远一些，这种情况下这个续航确实对我来说稍微有一些短，我基本上近2次程，因为我可能单程就得来回一次就得100多公里。好，您住天津啊？我挺远的，对，所以这个是一个相对来说，我觉得我希望它能更长一点。好，行，那我们这会儿开出去聊。你觉得开起来有什么优点或者槽点？对，开起来其实我觉得主要就是这种行驶品质啊，或者说这种乘坐的这个舒适感。两方面，一个是就是它对这个底盘滤震的过滤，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就是你能感觉到这和虽然它基于这个 GLC， 但是坐起来感觉完全不一样，特别是过一些减速带的时候，你能感觉到前轴就是很轻微的有一点，它有很好的缓冲，路面就是颠簸，它其实过滤的非常，我觉得非常好。还一个就是这个静音，这两点我觉得是结合在一起是非常好的，尤其是前排。前排没有任何问题，它全部都是双层隔音玻璃，对吧？对，这个是的，对。就这个玻璃就确实是，就我当时测续航的时候就特明显，因为 EQC 应该是我测的第一台豪华品牌的电车，然后当时我开觉得哇，就可能当时续航并不惊艳，但是那个隔音啊，那个确实是很惊艳。对，很多人一上来就是首先一感受就是，哎，这车确实就是不是一般的安静。就包括也有之前也有过奔驰的车主，有朋友开 E 的，啊，他上这车，包括他开起来，他都觉得，这个好像就不一样，能感觉出来啊。就我个人觉得这个车就是，可能有些人听着觉得会夸张一点，但我觉得是一点都不夸张的，可以说是60万以内的这个价位里，乘坐舒适性和静谧性最接近迈巴赫的车啊。迈巴赫，你是？因为我之前开过一段时间 S680，就12缸的那个迈巴赫。哎，重点是你买还是？不是我的车，不是我的车，是试驾。但是确实就是这个车一上车有那种感觉，就并不是夸张啊。然后再有其他的部分呢？特别是刹车，因为很多电车的刹车它有这个能量回收嘛，所以前段其实是不太自然的，或者不太有信心的。但这个车我觉得非常好。转向呢，我觉得就是从你一个喜欢驾驶的人的角度讲，我觉得就是只能算是，就可能它的重量有些太轻了，或者说路感确实过滤太多了。
但是如果你是一个女士，或者说你要是这个以舒适取向来要求它的话，我觉得也没有任何问题。驾驶你觉得有什么槽点吗？总体没有。然后如果您要我说的话，细节我觉得有一处，就是它蠕行，这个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关注啊，就是奔驰的蠕行，因为我开奔驰车很多，就是它最好的地方，我觉得对比它同级别那两个对手的话，就是它蠕行的时候，它的这个自动变速箱做得特别好，就是特别适合中国路况，就是你松开刹车，它非常稳的缓慢的往前蠕行。你说油车？油车的啊，特别好控制，这是奔驰的一大优点，我觉得。但在这辆车上，它的怠速我觉得是有一些没有，至少就是和它的油车相比不够好，我这么说。它你松开以后，它会往前一下，有一点点稍微着急的往前走。然后你控制它，就说白了，你跟车，如果你要跟得很近那种加塞儿啊，然后堵车跟车，我觉得就是差点，稍微差点。这台车的百公里加速是5秒1，对吧？对，5秒1。啊，对于一台这种大 SUV 来说，就真的很棒了。我踩一脚，来走你，哇、哦，只能轻轻踩一脚，不然就超速了。是这样。电耗的情况，这台车。之前记过一个4000公里的，就3000多将近4000的，平均是23.几。如果是相对来说比较平顺的驾驶，以高速和环路为主，基本上掉到20以下。那如果是城里这种环路，我跑过一回就2环啊3环，然后车比较多，你就开个40-50-50-60这种，它能掉到最低掉到过15-16，啊，但是这个综合肯定不是那么低。跟 SUV 电车普遍的电耗是差不多的。这个重量的话，我觉得是差不多。这台车 L2 驾驶辅助你觉得好用吗？用的多？我觉得非常好用。我不知道就是为什么大家没有人提奔驰的这个 L2 啊，就我个人觉得可能是这个，也不是可能吧，我个人就是觉得它是市面上最好的这个驾驶辅助，目前 L2 级别的，而且可能没有质疑。对，因为我和 Model 3也对比过，开过啊，这个驾驶辅助，我觉得就是不管是就是从纵向的跟车，它的稳定的程度，然后和细腻的程度，包括转向的这个区别，就是都会更细啊，都会更细致，更有信心一些。像特斯拉的那个感觉是一个比较强的控制嘛，就是你方向盘其实它是会比较有比较强的力度，你才能掰动它，而且你只要一掰它就退出了。但是奔驰这个就是你只要把手放在这儿，或者甚至你有时候拖一段时间手都没问题，然后你想调整你就调整，它会很弱的去辅助你。所以相当于你觉得其实在逻辑上用法上差不多的情况呢，因为奔驰把自己这种原本驾驶的方面做得更细腻，所以它配上这个 L2 以后就会让你觉得在 L2 的这个实施的时候也会更细腻。对，我个人觉得是这样的。所以大家一开始听你这句说啊是市面上最好的，可能是已经开始准备好键盘了。那实际上车主的意思是说，配上奔驰的这一套非常好开的，包括刹车、转向、底盘，可以这么说，我觉得是有这部分因素的，综合性。喜欢记得分享哦。